医生帮他动了这个手术之后啊，他真的是重新呢恢复健康。然后他这个病呢，其实他们在医生的一个讨论当中，就说他这个病情呢是很少人有的。然后也因为他，然后呢，他们去做研究了之后呢，找出他的一个病因，然后呢，就找出了一个解决的一个方案，所以帮助了其他人也有这样病情的一个情况，所以那些医生就觉得说，他这个手术是不可思议啊。这个有时候我们讲说事情是不可思议的，愿力也不可思议，甚至还有一位呢，普贤法师。可宪法师呢，当时候呢，他在病痛的时候啊，也是受苦，很辛苦。有一次他跟我讲说，他连真的是大小便都失控了，然后真的全身的是没有力可以做起来的。那时候呢，他就想到说，真的这种时候，真的有时候你会想到说，死不如生。我们人常常在病痛的时候呢，都会觉得说，这么痛苦的事情不如死掉算了，一般人都会这样子想。但是呢，普贤法师呢，毕竟我们说修行人真的不一样那他自己本身呢，也有读过这个十大愿王，也知道说要带众生呢受苦供养，所以呢，他当时候就想说，我今天已经病痛到这么辛苦了那我就希望所有同样跟我受这样病苦的人呢，所有病苦的人呢，全部我代他顶受，就由我一个人来承受。他就发这样的一个愿那发这个愿呢，真的有时候说不可思议咯过后呢，他70岁来到马来西亚来文化他今年70岁那之前的话呢是10多年前他就这样子的一个病重所以这个是由他自己本身告诉我们的。所以他当时候呢，在很病苦的时候他发愿一个人去承担所有人的病苦，这个就是什么呢？代众生受苦供养，这个是要发大愿要发大愿的话呢，才能够，因为不然的话大家觉得自己苦都这么辛苦了，还带全部人的苦一起来受很难，对不对？我们人通常一般上呢，不容易做到但是呢，就是他们在读了这个广修供养过后呢，有这样的一个愿力，就是发愿，这愿力很强。所以其实这种愿力是很重要的。当你在自己这么苦的时候，你为了众生愿意带他们受苦的时候，你那时候那个我就怎么样？就消除了，我就消除了。所以呢，他就会得到法的那种利益当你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他整个我们说身心是连贯的，所以你心一转变，身体就转变。所以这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一个力量好，那第5个呢，就叫做勤修善根供养。那勤修善根供养，就是说，当我们这个一个人在生活上衣食住行呢，基本不成问题然后呢，生活上也安逸的时候呢，就要做什么？就要勤修善根供养，就是自己要努力做功课就是说刚才讲啦，good situation is bad situation， 对不对？不要跑到那个地方去。所以在好的处境的时候自己赶快呢多做一些功课，拜忏也好，持咒也好，念佛也好，甚至呢，就是说你自己呢多做一些在修行上下功夫，自己有了一点力量的时候，还可以去帮助他人。所以这个呢，就是要勤修善根供养。然后接下来呢，第6个呢是不舍菩萨业供养。不舍菩萨业供养，菩萨就是上求佛道，下化众生，通过身行言语劝众生用音乐种种善巧方便，只要让众生呢身心离苦，就是叫做菩萨业供养。
所以呢，菩提工作坊哦，办佛起弘法会啊，或者是143也好啊，或者呢最近办的这个舞动普贤也好，这些都是什么？不舍菩萨业供养。这就是一个广修供养的一个方法来的。因为当我们这一个舞动普贤的一个演出来讲呢，帮助多少年轻人，对不对？所以这个也是一种供养啊。所以呢，这个舞动普贤一定要办下去的，一定要到全国去巡回嘛，对不对？这是当初的愿力来的嘛，是不是？对，所以呢，你想到这个愿的时候呢，你就觉得应该要去做了。我们要什么？不舍菩萨业供养。现在开始心里有点动了，有没有？要舞动普贤了，普贤要动起来的嘛，普贤那里坐下来的，一直坐的那没有的，然后骑着大象向前走的嘛，对不对？哈，所以呢，你会想到说，当我们在修行的时候，能够利益众生更多的时候呢，你那个力量就来了，就有一个推动力哈。所以记得，你真的是忘失要办佛取弘法会的时候，你要想到什么？这个广修供养是不舍菩萨业供养。啊，第七不离菩提心供养。啊，第七是不离菩提心供养。所以所做一切呢，都是以菩提心故，在行菩萨道的时候呢，一到逆境呢是不会退失的。啊，所以我们刚才讲了，方向跟目标都非常非常的重要。啊，只要我们朝着说以菩提工作坊呢，目标方向就是以什么？佛起来弘扬佛法。啊，佛起弘扬佛法。那这个呢，大家都努力朝这个方向去做的话呢，就已经呢在行菩萨道。在行这个普贤10大愿的，不只是称赞如来的大愿，而且也做到了广修供养的这个大愿。所以大家都在行愿呢，只是大家行的不知道而已。然后行退啊，走前2步，然后退3步，这样子对不对啊？那没关系，上了10大愿完了之后呢，就是退2步，进4步啊，那这样子就进步了，对不对？都是可以，只要呢能够发愿的话就很好了。好，再来接下去，来，你们大家在一起读一下。善事，如先供养无量功德，依法供养一念功德，100分不及一，1000分不及一，100千俱胝迦罗分、算分、数分、余分、优摩尼沙罗分，亦不及一。好，这些是什么？就是说，他们如前供养无量功德，刚才就讲过了，那些什么灯啊、云灯啊、花啊，这些供养没有？他们如须弥山那么高啊，像大海那么大，那些都是叫做无量无量的供养。但是呢，这些呢比不上什么？比不上法供养的一念功德。所以这个法供养的一念功德呢是非常非常的大。那么，所以刚才我讲过，假如我们在做供养的时候，供养就比方说像安利供养这个凉茶的时候呢，它没有加上这个法供养呢，那一个福报呢还是这个有漏的福报，它不圆满，必须要加上那个什么法，那个7种法供养的一念里面呢，那么法供养加上这个供养剂媒介这个东西结合起来叫做圆满的有漏供养。所以我们现在做供养就要做圆满它，不要做了有漏供养那就白费，就是就不够圆满嘛，是不是所以呢，当然呢，这个就是要提醒大家呢。让大家知道说，我们每天生活当中都可以做供养。OK， 好，这个再来，继续念。何以故？以诸如来尊重法故，以如说修行，出生诸佛故。若诸菩萨行法供养，则得成就供养如来。如是修行，是真供养故。他就
没有加上法供养的话呢，就不够圆满啊。最主要他说，以诸如来尊重法故啊，尊重法故，以如说修行出生诸佛故，就是你就是要通过这样的一个，看这种7种法供养，就是修行来的，啊，这是修行。所以若诸菩萨心法供养，这得成就供养如来，如是修行是真供养。OK， 所以呢，我说真供养就是圆满的一个供养。OK， 好，接下来啊，好，继续。此广大最胜供养，虚空界尽，众生界尽，众生业尽，众生烦恼尽，我供乃尽。而虚空界乃至烦恼不可尽故，我此供养亦无有尽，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于一夜，无有疲厌。好，这呢跟前面的2个供养2个大愿都一样哈。最主要呢就是此广大最胜的供养呢，都是要虚空界尽，众生界尽。啊，众生业尽，众生烦恼尽，我供乃尽。而虚空界怎么样？乃至烦恼是不可尽故的，所以不可尽故，我此供养无有尽，而且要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于一夜，无有疲厌。所以呢，我们有计划呢，就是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要以供养填满生命空间。这句要帮忙写下，就是说。以供养填满生命空间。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是什么感觉呢？好像要买很多东西来供养是吗？啊，不会，因为我刚才了解了啊，以7种法供养加上这个媒介的话呢，是真供养的话呢，你觉得说在日常生活应用起来是不难的。不难的啊，所以呢，我们要在广修供养的这个大愿里面在日常生活中去修供养你每天睡醒的话呢，当然你说你108拜，那也是一个供养，如说修行那个就是法供养了，对不对？加上你这个礼拜的这个动作，这个也是一个媒介来的。就已经供养。那么另一个你有佛像的话，你要再加多一个的话呢，用清水供养，用清水供养也可以，因为清水呢就是代表清净心，那么我们也就是以这个媒介呢，再加上呢这个法供养。我刚才讲法供养呢，你菩萨业嘛，你表达你的那个清净心，你是修菩萨业所以呢都要把这个法供养。把它放进去你自己去看，当你在做一个供养的时候呢，你可以把那气供养里面那个气法供养里面哪一个放进去你就可以从你生活上的这样子去顺念，甚至呢另外还济公也在讲这个10大愿王他提到说，我们只要是在这个生活上你买一样新的东西就可以供佛。假设你买个手表，新的手表对不对？这个是新的东西嘛，对不对？这个也可以供养，知道吧？也可以去供养。那么，你买一件衣服，新衣服也可以供养。买个新衣服都可以。放在那边1天是吗？你就放1天，你放1天你心表达不了 ，OK， 对的，是这样子的。因为为什么呢？一般上为什么这样子讲？我觉得有道理。有道理是什么呢？因为我们买东西都是我们最喜欢的，是不是？喜欢你才会买嘛。那你最喜欢的东西拿来供养佛，是不是也很有诚意？是不是？就算你今天你说，你要去买水果供佛你说你真的是买水果供佛还是供自己呢？我一般上都是写我们最喜欢吃的水果，对不对？那当然呢，你说我写我最喜欢吃的水果，我供佛，也就是你有诚意的，你喜欢的嘛，对不对？你就不会随随便便买咯，对
就是啊，所以呢，你买你喜欢的东西，你一买回家，哎，我觉得是很欢喜的哦。你喜欢的东西，然后可以供养佛，表达自己的旨意，是可以做到的。然后跟大家讲哦，我们哦，上完这个课之后呢，我们都鼓励我们的行者们呢，回家就去做这样子的一个供养。每天可以的，什么样的东西，买一支笔也可以供养啊，都可以。那支笔哦，很简单的东西嘛，对不对？那我们就有一个行者呢，她是一个长发的女生，然后她就有一天呢，她就买了一个很喜欢的发夹，很漂亮的发夹。那么她上了这堂课就我买了一个新发夹，对不对？那我今天就新供养佛。结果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当他要拿这个发夹去供养佛的时候，舍不得。他发现他舍不得，他说我最喜欢的东西为什么要放在佛前上，不马上拿来夹？就是说不马上拿来用啊。我们听了就觉得很难想象哦，这样的一个发夹也为什么不可以供佛？一个小小东西，但是呢，就是通过这样子的一个供养哦。看到我的心，原来我对我喜欢的东西是那么执着，连供养佛也不是真正给他哎，你知道吗？对不对？都不是真正给他，只是说先供养在佛前而已嘛，你明天就可以用了吗？你就算没有，你供个10分钟 ，OK 吧，也好吧，对不对？是不是？但是哦，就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心情，所以我们说。修行哦，真的修行哦，就是在日常生活中的分分秒秒里面。那么像这一个第3大业的这个广修供养，我觉得是真的是叫做填满我们生命的东西。你可以去发现到说，我们什么东西呢，可以这样子很自然的想要供养的时候，就是很自然供养。这个是一个怎么样子的？是一个顺念，或者是一个考验，可以这样子去看那所以我们这堂课呢，因为今天的时间是比较紧的把2个大愿呢都跟大家讲破，最主要是重点点出来，尤其称赞如来的那个部分呢，就是说，当我们在称赞他称赞如来好，称赞他人好，其实是什么？让我们的如来自信显扬，反而是把我们这如来这样子的一个性格的显现出来。然后这个广修供养呢，大家都知道供养很重要，但是呢，我们要用供养来填满我们生命的空间那最重要加上什么？那个7种法供养。所以这样7种法供养加下去，这是一种供养，那功德无量，这是功德无量好，所以呢。我们呢，希望呢，大家呢回去之后就是去实践的，知道吧？在这10大愿王里面，每讲1堂课都要实践的。上星期讲礼敬诸佛嘛，对不对？所以要大家回去108拜，对不对？所以等一下我们回向过后，大家分享108拜的心得。我讲过要分享的然后还有你的分享，我会留时间给你。然后呢？我们这堂课结束过后，你回去之后呢，你就去学习称赞如来的这个大愿，跟这个广修供养的这个大愿。然后我在11月4号是11月4号，10月4号我回来的时候，我们分享这2个大愿。今晚我就供我的对，干嘛呀？跟买真的那好，那 OK， 那还要。供养明天还唱一首歌称赞你，是不是？对这样子更圆满啊。如果菩萨给我刚签的，他可能会晚上唱给我听。那又不对了，要诚意哦，不要要求这样子哦。好，所以呢，这个是我们下一次见面的时候呢，要分享的这2个大愿OK， 所以呢，我希望呢，今天没有来上课的人，但是已经报了名的人呢。要听这个这2大愿，然后呢，过后呢，这个没有来上课的人要写新的报告。
我要写新的报告。啊，新的报告什么？新的报告的这个第2大印跟第3大印的实习。就是你回去之后，你就要去实习了，你就要去训练了嘛，对不对嘛？那把它写下来。那其实，在座的各位，我希望呢，你们也可以写下来，因为我们3个星期没有上课，3个星期没有上课，那你把它写下来，过后来分享的时候呢，也很有益。那或者你要直接交给我也可以，好吧？或者是你们要先 email 给我也可以 ，OK？ 所以这个是记得啦，上10大愿望的是要实践的，所以才叫做行愿。不然的话，只是来听听而已的话是没有意思的 ，OK？ 所以就如说修行，修行供养，如说修行供养 ，OK？ 好，那有没有问题呢？刚才你说现在堂课是11月4号，啊，因为23，哎，是星期3吗？不对的，应该是星期5的。11月13吃醋，本来是在11月1号，可是那时候有受不是那个新书推荐里。不是，那天不是哎，你们是前一个嘞，是吗？看一下啊，还好。看一下有没有说。啊，sorry， 12月4号了，改期12月4号，sorry。整个11月没有课啊，等一下啊，是不？啊，有20号，11月20号。哦，这样我讲错了啊，对不起啊。今天我们9号上课，本来是23号上课，对不对？对。然后23号我们没有上课，所以呢，对我刚才要的是 ，sorry 啊，是11月1号，11月1号，所有在座各位把你们就是在日常练习的那个称赞如来跟广修供养的心得交给我。11月1号。哈，给你们2个星期去写吗？不止哎，3个星期哎。对，他是11月1号是有上课啊。没有上课，我说我的截止日期，你们全部 email 给我，因为不可以太久嘛，因为我们过后要到11月20号才有上课哎。就是啊，所以我们用11月1号交功课咯，好记咯，3交1。好，然后讲到这个11月1号，对哦。我们10月31号鹤鸣禅寺有一个世界一法座谈会，大家都有消息吗？大家都可以出席吗？因为11月31号，10月31号星期六晚上7点到9点。等一下，我会统计一下出席的人数。是因为我们需要知道人数，因为我们预算希望说是能够有400个人出席。在地下室对，我这里跟大家做一下宣传哈。为什么这次呢会举办这样的一个世界一法的一个座谈会？最主要呢是11月1号那天呢，刚好我们办完7日禅修。那7日禅修之后呢，有一个印可的仪式。印可的仪式呢，就是这个关于禅印国际观音禅院这嵩山禅师的一个禅法呢，他们会委任一个正式委任禅修的老师所以叫做印可仪式。所以这个印可仪式是蛮特别的啦，因为在其他的禅法里面的一些学派，我们是看不到有这样子的一个委任仪式那他们都有一些现场的对答，那因为这次这样的一个印可仪式呢，是有2个老师被委任，然后他们就是韩国的大观禅师有来，美国的禅师有来，甚至香港的大观禅师也来，然后他们正是从美国代表有一个指导老师在家中的也过来新加坡的这个观音禅林的济文法师也是指导老师都过来，所以很多法师都过来这是好像一个盛会这样子的一个盛会所以呢，大家这么多人过来，所以就因为这样的一个因缘呢，所以我就特别做了一个这个世界一法的一个座谈会世界一法座谈会，所以我希望慧文可以负责帮忙就是把那个海报呢传给大家用 WhatsApp 传给大家。
然后过后呢，这个礼拜天啊，好像中广告应该会做一些，中广告的那个每次他们的国学班是什么时候？是哪里的？中国话有国学那他专访，他有一个专访啊。总之这个星期内中广报会刊登，然后下个星期四是南联报，然后呢到10月30号的新州日报啊，里面都会讲什么世界医疗的医师跟班的延期啊。所以我希望呢大家有时间真的要争取这个机会啊，争取这个机会呢是非常难得，非常难得啊。一般上我们说做堂会就讲很多，对不对？其实我跟你讲不会多的，要禅师最多跟你讲5分钟到10分钟而已就完了，3个呢最多就是我看15分钟，大概20分钟讲完了。然后他们很注重的，你要问问题，你要发问问题，什么问题都可以问。那我觉得你们要去听的话呢，就是要看禅师怎么回答问题啊，不像我们一般上受了经教的哦，一般上你问一个问题，我就是讲很多哦，有时候禅师不会那种，会很 sharp 的，或者说会半课啊那种之类的啊，所以呢，希望大家呢都能够出席去聆听，最主要是去发问啊，有很多问题的嘛。师傅这个媒介也是以英语嘛？什么？是以英语哈。对，媒介也是英文的哈，因为我觉得这样子可以节省时间，因为大家都会听英文。不过要听中文的人，我们有现场翻译的，我们是通过你拿手机，然后拿那个earphone，然后调那个 FM 的那个回播就可以了。这是 walkie-talkie， 你们是只要 FM 只有 FM 的就可以了，我们会告诉你说调在哪一个频道，然后你有耳机你有耳机就可以了，所以很方便。他讲话就会他讲英文。对。主讲者在讲英文就直接人家翻译中文了，所以就是说我们听英文的人不会说听完还要听中文，没有，不需要，这样子会节省很多时间，这样子哈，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够出席那最主要呢，只要是你们可以要出席的话，你们告诉佩文的话呢，他会统计人数，然后让我知道或者你们要上网报名也可以，你们的上网OK， 好，还有什么问题吗？只要没有的话呢，我们先做一个回向，然后才来分享。我看今天我们就以首先是大一的，是有人可以唱，就是我是那不是很长，对吗？今天你准备唱吗？他已经准备要唱完了。OK 了，好了，准备唱我就唱了。是不是？我们也要发音的，也要鼓动口弦的音。OK， 好。当然真的啦，还有假的呢。其实可以两个人一起，因为2个人比较。可以3个人一起唱的，我们是全部人一起唱的吗？全部一起唱的只是谁拿号而已嘛，对不对？是。好，来，我们大家一起起立站起来，我们以这首歌来做回向你那时候是演唱者来的你们会不会想要检查我那张啊？有这个想法？福利工作坊人还没去过嘞。是咯。有钱啊？要去打板的时候。大概2000多块钱呀。